一件事情。这点也可以看得出来，艾伦的这个决心和毅力啊，一下瘦了这么多。没有太好的选择，拼了一杆啊的话呢，就有可能漏机会。光打薄了，好球。光更严谨一些的话呢，也可以考虑来防一杆。Mark Allen one. 打不进肯定漏机会。好球。光。第五位 ，six， 这个全锦标赛啊，应该是在担心这个问题。eleven， 第二阶段在凌晨的3点开始，完成超分可能性很小。刚才艾伦的这个布局呢，也是起到了很大的作用啊。目前特鲁姆普的单赛季排名是在第十位，世界排名。红球呢，往上方的顶库也可以啊，艾伦还是选择了控制母球跑回去。世界排名是在第七位。Mark Allen, eight, and the first frame.